大家好，今天要跟各位介绍1分钟命理哦。动物也有5行，今天呢跟各位介绍木的动物。好，在我们生活中啊，木的动物有哪一些？第一个比较常见的是猫猫。那第二个是老虎所以你八字当中啊需要木的，养猫养老虎。那第三个呢，兔子，这个都是非常的很木的一些动物。那当然还有鸭鸭子它也是一个很木的因为你们看到它的名字就叫做甲鸟甲鸟就是说它是甲木所以说你八字中你需要木的这几个东西，这几个动物啊，你都是可以去饲养的当然老虎你可能没办法了但是呢，你就可以养鸭、养兔、养猫，这一些都是很木的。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拜拜。